哎呀！救生衣呀、啊，救生衣！好。说的太多，做的我干，走就干。啊？这台是什么？这台26。可以啊，不用。OK， 没有很深啊，60克的就可以了。拿一个，这个给你。可以啊。六吧，我记得我是用六。我们这样会到浪区哦。哎，先闪一点，先闪一点。哎，可是为什么我没可以？哎，大勋那个真的不要等他了。不要等他吗？好，不然这边先适应一下。这边下停板。有吗？他有声音吗？然后他的要在绑你的后面那边，再拉一支线，等大，哎，他们下来了。哦，他到了哦。这里有吗？这里呀、没鱼啦。这里没东西哦。34米、35米有啦，35米红竿都有的啊，他不可能在那边等你啊。哦，中了！啊，多钩，还在，中了！哎、欸，哦，盯住，不要超过90度，不要超过，我们缠在一起了。哟、哎，钩破了有没有开机？等一下，我们缠在一起。GoPro 有没有开机？有啦，碎啦！啊呼呼！网子，红竿，是啊，啊，安娜呢？拉过来一点，卷再来，呜！等下怎么那么冲啊？你让它没力，让它冲，钓竿下去，钓的对，它下去，你钓竿就要跟着下去，不然会断掉哦。好，不要它都那么冲。靠北，我们没有缠住，我们有缠住，还是我们有缠住。你钓竿，你钓竿过来，你钓竿过来，来。等一下，让它没力一下。没有，快点。才刚下就有了。没有快点的。哎那哎，这个岩贡小小的，这个要带回去吗？不要了啦，这个不、这个不好吃，真的不好吃。碎啦！喂、欸，哇、欸！咖啡？挂底。哈哈，还行，我轻轻一拉，它就发动了，这台太好发了吧？它这一台。对啊，那个要收起来。有，都在它船上。
动了。很重吗？我想说拖到一半，松掉。怎么松掉？有感觉是什么？原来是垃圾。有啊，上来了。有鱼。哇，长须生。小只的，这个你要回去接吗？哎呦，哎，我也有哎。那是什么？哎呦，哎，长须生啊！来，那个 camera。大溪渔港。哦，在大溪买的。对啊，他买。那我买的。到了。到了。又是那个狗母说。有那么明显？哎，都懂鱼啊。马家，真的假的？哇！哎、欸，这个好吃的，这个好吃，这个好吃，这个捞。哦哦哦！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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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卷下去，卷起来。哇！还蛮大的。靠背。靠背，要捞头，不然啊，谢了。中了，中了。中了，大字哦哦哦哦哦，哈哈，红杆的，这是真的是红杆，哦哦哦，哎，啊，哇塞，有开机吗？有，哇哈哈哈哈，往下顿，哦哦哦哦哦哦，大的大的，贝贝你钓竿先收起来啊，好，哇。哎呦！太大了啦！哎，阿公放在哪里？对。哦。超大！哦。哇！好，大家。哦！看，哇，看，挡不住的嘞。有点太大。让他没力。哦哦哦！今晚吃小西米。不会不会，我敲这个刚刚好。让他没力啊！让他没力，慢慢讲。嘎，好像很大只哎，好想知道是什么。一定是红杆。往下剁吗？刚刚会了。它不像那个一直抖。一定是红杆。干了，红干了，而且应该是大只的。刚刚还没看到，还没看到鱼啊，它一直出现啊。有跟你们的 pub play。拍照拍照。
知道撞啊？吼吼吼吼！呜！哇，红杆！哟！好，再丢啊，再丢啊！来，网子，你用夹，还是直接拉上船？好，可以打拳。哇，哎、欸，这个 baby 呢、欸，我这只超大。但是这只也算大了。这好爽！我俩直接从这爬上去了，可以吧？这应该能上去吧？好像放不了了，死掉了就放不了了。夸张了吧？放不了了，没血。上海看才知道都这么大。对。哦，爽！啊，那一只，那只还活着吗？没放会怎样？没放就血要多开一点。